去年上半年，创新 Stage SE 刚进国内的时候，首发价459元，被公认为是500元以内最有竞争力的桌面调型音箱之一。因为它配置了2个跑道状的全频喇叭，拥有24瓦的 IMS 功率和48瓦的峰值功率，并且支持创新自家的虚拟环绕以及退白增强技术，在各种场景中都有不错的表现。目前这款音箱的价格已经来到了350元以内，但它仍旧在继续进化。最新的驱动增加了对 Super Wide 超宽音效技术的支持，开启后可以提升音箱在电影和游戏场景中的声场表现。我在去年已经做过这款音箱的全面评测，感兴趣的网友可以去翻看之前的视频。今天我将重点介绍 Stage SE 在开启 Super Wide 之后，听感上到底会有什么变化。下面的播放片段通过森海塞尔 MK1440 专业立体声麦克风录制，请大家在试听的时候戴上耳机。可以听得出来，在开启的 Super Wide 超宽音效之后，声场的确是大了一整圈，而且高频和低频的爆发力也增强了，声音听起来更加刺激，甚至有小型家庭影院的感觉。不过中频的密度会有一定程度的下降，所以说 Super Wide 音效更加适合电影和游戏场景。听歌的时候，我会选择将它关掉。应不少网友的要求，我们再来对比下 Stage SE 与创新在2024年下半年推出的 Sound Blaster GS3 在听感方面的表现。我选择的歌曲是 Emily Sandé 的 Next to Me， 因为这首编制的高中低频声场和动态都非常的鲜明。能够听得出来，两款音箱当中 Stage SE 的声音更加饱满，音乐对人声有更多的包围感。GS3 的人声更加靠前，声场也更加开阔，可以说是各有优势。很让我诧异的一点是， GS3 的功率只有 Stage SE 的一半，但声音并没有比后者少多少。下面我们再来看一看两款音箱在开启了 Super Wide 音效之后，在游戏《黑神话：悟空》中的声音表现。这位大哥。
两款音箱都有不错的声场和动态表现，能够营造出色的临场感和沉浸感。不过 Stage AC 声音的密度更高，细节也更加丰富，所以总体听感上仍旧要更胜一筹。OK， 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 Jupiter， 我们下次再见 ，Peace。